创造金钱第七章，转换你的信念。你的信念创造你的实相，信念是你对实相本质的设想，也因为你创造你相信的事物，你会拥有许多证据证明实相以你认为的方式运作。例如，一个相信宇宙是丰盛的人，他的行为会让他以某种方式经验丰盛。反之，一个相信努力工作是获得金钱唯一管道的人，他就只能靠辛勤工作来赚取金钱。两者都会有许多的经验证明他们对实相的信念是事实。你可以借由改变信念，进而改变你的体验。在你磁化和运作能量吸引想要的事物之后，你的信念会影响事物来临的快慢与难易。要探究信念，你可以去检视一个过去或现在的生活境遇，它可能是你正在处理的问题、挑战或你创造的好事。问你自己，一个人要相信什么才会创造出这种情况？如果有人缴不起账单，为了躲避银行的催款，连电话也不敢接，他是相信了什么样的实相才陷入这番境地的呢？这个人可能相信他不值得拥有金钱，相信付账单是件苦差事，或生活大不易。有一个普遍的信念是，当你有钱之后，人们就不会那么爱你，他们会为了你的钱，而非为了你而爱你。你可能担心有钱之后会没有朋友，然而，你甚少会因为觉得某一个人爱你而受骗，除非你想被骗。你对有钱人会没人爱的担忧，可以经由时常从心中感受到你对人们的爱而获得疗愈。当你为别人付出爱，你会回收爱。现在你有一笔钱，人们不也爱你吗？你心中有哪一个金钱的数目是你认为你一旦拥有了之后，人们就会突然停止爱你呢？有些人相信拥有大笔金钱是种沉重的负担，害怕因此受束缚，然而无法支付账单和担心没钱同样也是一种负担，让你感觉到束缚。其实你不会被金钱捆绑，除非你相信并设定如此，你才会惊艳到它。你相信什么就创造什么。如果相信大笔金钱是一种累赘，那么在你赚大钱之前最好改变这个信念，否则你惊艳到的就是将金钱为重担与重负。如果你要求一笔钱而尚未得到，可能是你的大我正在协助你改变对拥有金钱的负面信念，然后才把它带给你。你对金钱的信念决定你如何吸引、花用和与它的关系。你相信你能够做喜爱的事来赚钱吗？或你相信赚钱必须辛勤努力？如果你想要什么却还没有什么，很可能你有一个信念让你求而不得。在你活出的每一个信念之中，都含藏着一颗与它相反的信念种子。在你不相信你值得拥有金钱的想法中，正藏着一个相反的想法。你确实值得拥有金钱。当你将注意力从负面的思考移开，并开始活化你的正面思想，你会改变你的经验。你也许会发现，你有某些受限的想法来自于父母亲的观念和灌输。从小你就被父母或周遭的人以话语、信念或暗示的讯息植入许多的想法、画面和概念，认出那些来自于父母亲的信念，有意识地决定是否保留他们，原谅父母教了你那些你不想要的信念，
明白他们已经尽力做好一切。当你发现阻碍你的信念之后，你要释放它，并创造一个新的信念替代它。方法之一是让自己安静下来，闭上眼睛，想象光将你包围，然后用象征的方式去除掉那个老旧的信念。你也许看着你的前面写着“我不配有金钱”，现在你可以将这几个字一个一个的擦掉，用更大的字写上“我配得金钱”。要更进一步的植入新的信念，把它写下来。每次想到它，便念它一次，把它放在你的住处或工作场所，随处可见的地方。你的情感和想象力能增强或削弱你的信念。别忽视或否认那些老旧的信念，接纳它们只是你对实相本质的想法而被事实。然后想象你拥有相反的信念。如果你觉得赚钱很辛苦，就想象它很容易，利用你的观想能力把画面变得真实。当你观想它，体验你活出这个新信念的正面感受，每天用一个小行动提醒自己这个新的信念。你可以培养帮助你累积财富的新信念，例如相信你自己能够做你爱做的事来赚钱，也许激发你更有创造力。你会想相信金钱是可以享受的，能够帮助你完成更高的目的，并协助你贡献人群。如果你相信自己很穷，你的潜意识会创造事件让你感觉很穷。如果你相信财富无意，你就绝对不会让自己运用任何能够帮助你赚钱的技能。如果你相信最好不要有钱，那么你就会压抑你的才华与能力，因为展现它们会让金钱有成。在你吸引新的事物之前，你可能需要改变你对自己的观感和配得的信念。现在问你自己，有任何理由让我的生活不值得拥有丰盛吗？我值得拥有丰盛吗？我认为有钱人在某一个方面比我更配得财富吗？想出所有你值得拥有金钱的理由。想一件最近你获得或创造的事物，它原非你能力所及，你希望得到它带给你成长、活力和新的生活景象。什么是它为你带来的新的景象呢？在你创造之前，你必须改变你对自己是谁和你可能拥有什么的信念。